大家都知道夏天天气是非常炎热的，如果没有及时的补充水分，或者是经常在太阳下暴晒，很有可能就会让人中暑，也就会出现食欲不振、恶心和呕吐这样的症状。在夏天确实会有一部分的人出现中暑的情况，但这并不意味着所有的人都有这种可能，主要还是脾胃虚的人在夏天更容易中暑。那么人们出现了什么样的症状说明自己脾虚呢？有这六个身体信号说明脾虚夏天更容易中暑。第一，脾虚的人会经常出现发热的情况，中医里面认为气虚也就生热，得之则会伤暑，这句话就非常明确地告诉了大家，人之所以会出现发热的情况，就是因为身体气虚，内力的阳气不足，受到湿邪入侵之后，就很容易出现中暑的情况。第二，如果经常觉得全身无力或者是全身酸胀，很有可能也是存在着脾虚的情况。有很多脾虚的人到了夏天的时候都会感觉到没有精神，身体也没有力气，这就是因为本身自己就存在着气虚的情况，在夏天感受到了那种湿邪之气，也就加重了自己气虚的情况。这种湿气在四肢不断的流窜，就会让自己打不起精神。第三，如果经常会感觉头晕或者是头脑很沉重，很有可能是存在着脾虚的情况。因为脾虚的人通常都是身体比较差的，湿邪之气进入体内之后就会对身体造成一定的伤害，也就会让人感觉头部变得非常重，甚至连抬头都很困难。第四，如果经常会感觉到吃什么东西都没有食欲，很有可能就是脾虚。脾虚的人往往是因为湿邪之气被困在了脾胃之中，所以就让自己本身就非常脆弱的脾胃变得更加脆弱，加重了脾胃的负担，这样就会影响到人的食欲，让人吃什么都吃不下，而且就算吃了东西之后也不能够很好的被消化掉，一直储存在人的腹部，就会让人感觉非常难受。第五，如果经常性的存在着便秘或者是大便黏腻的情况，那么脾胃很有可能就存在着一些问题，侵入人体的湿邪之气非常喜欢往下半身走，也就会停留在下焦的位置，这样就会对身体造成一定的影响。具体的表现就是阻碍了人的正常排便，让人的大便变得非常黏腻，这样也就会让人的下腹部变得非常肥胖。第六，脾虚的人的舌头经常会留下一些牙齿的痕迹，大家可以自己观察一下自己的舌头，如果自己的舌头比较大，而且舌边存在着一些牙齿的印记，这就是脾气虚的一个具体的表现。脾虚的人在夏天经常还会出现舌苔发黄或者发白的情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